扒拉扒拉就能上桌的菜，用文昌鸡来炒一道辣炒鸡块是不需要进行焯烫的，因为你会发现文昌鸡会有一个特点，肉质非常的细嫩，另外没有什么腥气，直接用就可以了。剪成这样的一个大块，除了有文昌鸡之外，你可以呢准备一点点，一个但是杭椒，杭椒的辣度并不是特别辣，但是香气很足。这个小米椒的话，别看小，用量少，但是真的非常辣。再准备一点我们日常其他的配料的一些葱姜蒜就可以了。这个鸡的话，我们在做之前呢，可以稍稍的往里面倒一点点的黄酒，那白胡椒也可以放一点点，锅里面倒点油，油呢不热的时候就先把花椒放进去，当它从浅色变成荔枝色的时候就可以把它盛出来了，葱姜蒜这个时候就可以放进去了，只要它出了香味，就把文昌鸡倒进来，一直放在锅里酱，反复的用铲子去煎它，掌握在5分钟左右，这个鸡块就已经熟了，就能吃了。如果你能吃辣椒的话，往里面现在可以放一点干辣椒，放一点点生抽，再放一点老抽，一直不停的翻炒啊。这个时候我们把黄椒倒进来，再加点糖，糖椒也很容易熟，大概啊煸个1分钟的时间足够。小米椒一定要放一点点，它既能够增加一点点红颜色，同时呢那个辣味更足。这道菜到此为止就结束了。如果你想让这道菜变得更好吃，我们可以有一个 plus 版，准备一个小砂锅，往里面加一点点油，放洋葱，闻到洋葱那个香味飘出来之后，我们就把刚刚做好的辣炒鸡块放回到这个锅里面，听到刺刺啦啦的声音关火，盖上盖子，这样的话一会儿你就可以把它端上餐桌了。从吃到吃完，这个鸡块一直是温热的一个状态。